天氣炎熱，食不陣，最適合飲呢一味開胃靚滾湯。今日分享超百搭嘅番茄鹹酸菜瘦肉湯，簡單又超正。準備材料：番茄、鹹酸菜、瘦肉、薑絲同蔥花。瘦肉切片輕輕醃製，口感更嫩滑。番茄切細，湯底先會酸甜濃郁。首先落少許油爆香薑絲，辟腥提香，跟住落瘦肉，之後落番茄、鹹酸菜一同滾煮，最後撒上蔥花即可出鍋。湯味酸香開胃，清熱解滯，油膩食滯。夏日燥熱冇胃口飲呢碗超舒服，新手零失敗。湯色酸甜透亮，口感鮮香不油膩，適合夏日燥熱大餐食滯，胃口不佳、容易困倦嘅朋友日常調理。做法簡單，新手零失敗，幾分鐘就煲出屋企地道靚湯。喜歡港式家常湯，治癒慢生活家常食譜，記得訂閱頻道，定期更新簡單養生湯水。